材料清单，全麦粉、高筋粉也可以，纯净水或者凉开水。葡萄干不要那种含油的或者腌制过的，要天然一点的。第一天准备100克葡萄干，也可以是任何其他种类的果干或新鲜水果，不过附着在葡萄干上的酵母活性很强，更容易发酵。加三杯于葡萄干的水300克，确保水量达到容器的 80%。 盖好盖子室温放置，最适宜的温度是28到35度，温度不适合的季节推荐发酵箱或者酸奶机。第二天每天打开一次瓶盖换气，同时每天摇晃几次避免发霉。第三天每天打开一次瓶盖换气，同时每天摇晃几次避免发霉。第四天每天打开一次瓶盖换气，同时每天摇晃几次避免发霉。如果发霉了就去除霉点继续发酵，一般是白色的霉并且长在表面上，但是如果霉很多很难除掉还散发着恶臭，这瓶酵母液就不能继续用了，丢了吧。第五天等到所有葡萄干全部浮起来而且开始冒泡，酵母液就做好了，握得已经好了，味道很香很好闻耶。一般整个过程需要3到7天，这取决于环境的温度，我因为放在发酵箱发酵的，所以还算快，肖哥用了7天。看听到气泡的声音了吗？打开瓶盖会有噗的一声。酵母液可以冷藏存放几个月，在那以后活性就会降低而无法发酵，里面的葡萄干不需要滤掉，在做酵种时也会用上它们。 PS 我在其他书上看到冷藏酵母液可保存4到5个月，每个月打开瓶盖换气一次，并加入一小勺砂糖以保持酵母种活力。小哥没说好了，开始制作酵种，争取80克酵母液，可以把葡萄干也加进去和80克全麦粉混合均匀，室温静止直到体积2倍大，这个过程需要2到24小时，具体取决于温度，我会借助发酵箱30度发酵。 PS 没时间的话2倍大后可以入冰箱冷藏，暂停发酵一夜，发酵4-5个小时，即使没有2倍大也要把瓶子放入冰箱，面团在冰箱也会慢慢膨大，然后加入等量的水和全麦面粉，加入的量和第一次一样，不过这一次不需要加酵母液，但是如果酵种需要很长时间才能发酵到2倍大酵母活性弱，那么你也可以用酵母液代替水，搅拌均匀进行第二次发酵，还是发酵到2倍大，发酵次数越多酵母活性越强，一般发酵3次就可以用了。 PS 没时间的话2倍大后可以入冰箱冷藏，暂停发酵一夜，底部出现大量气泡也可发酵4-5个小时，即使没有2倍大也要把瓶子放入冰箱，面团在冰箱也会慢慢膨大，第三次加入等量的水和全麦面粉，加入的量和第一次一样，混合均匀，室温静止发酵到2倍。 PS 没时间的话2倍大后可以入冰箱冷藏，暂停发酵一夜，底部出现大量气泡也可发酵4-5个小时，即使没有2倍大也要把瓶子放入冰箱，面团在冰箱也会慢慢膨大，休养一晚后酵母就可以使用了，现在已经可以用了，既可以一次性用完，也可以留下一些继续养着，起码1个礼拜重温一次，酵种可以长期使用，记得冷藏保存。这一瓶是补充过的酵种，依然活力十足。我用的葡萄干是这种，下厨房市集应该有的，天然酵种软欧，超好吃。小贴是保存期，酵母种放入冰箱冷藏，可以保存1个礼拜左右。不要一次制作太多，每次使用后及时补足，可以保证长期使用。如果酵母种发出异味，就不可以再用了。